这是装饰光老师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第三首《感遇》四首之三，张九龄。第三，有点归独孤，比你相国清。地处下个鸟，演一团晚景。一些怀空意，人随感激将。飞点立足街，何时为我先？低诉晚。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